原住民好像在整个台湾留了就是意识形态的问题，说常常称呼我们环纳嘛，然后原住民到都会区或到哪里去工作都受到歧视。原住民绝对促进会我们已经正式的成立。1980年代，原住民开始透过组织性的街头运动与议题诉求，让台湾社会正视族群的处境。那是1984年，原全会应该是所有 NGO 民间团体第一个使用原住民期待当时的称呼，叫我们是原住民。1984年12月29日，第一个原住民族自主性的抗争团体台湾原住民族权力促进会。1986年9月28日，民进党成立为第一个在党纲党章中名为表示台湾原生的族群为原住民的政党。隔年1987年，长老教会也开始在正式场合使用原住民的称谓。91年，当年刚好是中华民国第一次把在中国制定的这个宪法呢，要在台湾修宪。我认为说，如果透过宪法确立原住民的称呼的话呢，以后我们的执政当局就不会再叫我们三宝，会改口叫我们原住民。我们91年特别到国民大会那边去递交那个请愿书，那但是他们指派这个国家代表到门口接我们的这个请愿书之后呢，他过两天就发了一个很简单的函跟我们说，哦，你们来的请愿书啊，我们收到了，我们已经交办给相关机关做后续的处理。1991年5月1号的征修条文，那第一条到第十条的第一条就是名额的问题，它的名称叫自由地区平地三包三民，好，三地三包三民。1992年5月21日，第二次宪法运动，原运团体发起争取宪法原住民族条款大游行，并以证明土地自治为主要诉求。在那个五月的下雨天，大家穿着雨衣这样的一直往国民大会来抗争起念嘛，那时候有来自全国的族人1000多个人来抗争。那但是那一年呢，原住民的证明还是失败。我们以为在1992年的5月28号那一次，就是5月21号延误又回来，我们一直以为会通过。到后来没有通过，是因为国民党中常会他不愿意用原住民，他要用早住民。国民党他认为这样是分裂啊，几乎是分裂国土啊。他认为证明那也得了，你们是不是要赶我们到大陆？维持自己的文化，就是民主社会中原住民族应该有的主张。1994年4月10日。前总统李登辉于原住民文化会议首度以国家元首身份称呼原住民，取代官方山包称呼。国民党他们其实在李登辉总统已经有一个高权受益之下，然后透过当时的原运跟学者一起都希望能够证明为原住民，从山包为原住民，所以某个程度上面已经有比较多的支持，相较于91年跟92年的修宪。原住民，这是台湾原住民族。1994年6月23日，第三次宪法运动，原全会、民进党及长老教会共同推动证明权、土地权、自治权入宪大游行，是原住民族历年抗争活动中人数最多的一次。蔡总统下午接见了台湾原住民民族宪法运动宣达团代表，双方晤谈了近3个小时。预祝
1994年7月28日，国民大会进行第三次修宪。你看门槛那么高，三分之二出席，十分之三通过，哎，只要有一个党不支持，这个就没有。然而，因为各党团对原住民族的称谓各有各的想法及考量，导致第一次的表决没有顺利通过。然后当初在场内的原运人士，然后就跟当初的国大代表高政治医师说，是不是可以再要求重新表决？所以他就是上台发言。带着34万原住民的意志，还有更多我们中国国民党原住民同志，希望有人在这个时候能够为我们原住民讲话。然后在场也请这个当初的国代林真二去进行联署，要30个人通过才可以进行表决。不是用台湾原住民族，用原住民，大家都是虽然不满意，但是勉强接受。所以在第二次投票的时候，重新在场清点人数，人数是变少的，议会的人数是变少的，但是后来的投票是多了一票，比第一次投票多了一票同意票。那后来就是因为这样一票之差很惊险的通过。1994年7月28日，国民大会三读通过《中华民国宪法》增修条文第9条第7项规定，国家对于自由地区原住民之地位及政治参与应予保障，对其教育文化、社会福利及经济事业应予扶助并促其发展。1994年8月1日，总统令公布宪法增修条文，将山包证明为原住民入宪。1996年12月10日，行政院原住民委员会正式挂牌。1997年。又修宪了第四次修宪，包括这个原住民族的证明，还有土地跟自治的主张都要入宪。那个时候，那个整个民意比94年更坚强，把自由地区原住民这个名称很成功的透过修宪改为原住民族。1997年7月21日，国民大会表决通过，将宪法中原住民证明为具集体权的原住民族，具体保障原住民族的各项权利。2005年2月5日，原住民族基本法公布。2005年7月31日，政府核定8月1日为原住民族日。2016年8月1日。蔡英文总统代表政府向原住民族道歉，并承诺设置原住民族历史正义与转型正义委员会。除了这个名称以外，原住民的权益、原住民的土地、原住民的自治等等，我们还是有很多未来在法令上，国家对各个族群等等，这个都是还有很多还需要继续努力。而现在跟过去，我说过，那当然我们进步的很多，但是在对原住民权利的追求上，我们要继续努力。宪法增修条文里面的三包正式证明为原住民，更凸显了原住民族是台湾原来的主人，对于过去400年来各位承受的苦痛和不公平的待遇，我代表政府向各位道歉。